有人。啥也不是手腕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还能干点啥？一天天的干啥啥不行，吃啥啥不知道。No. 天，我来帮你。打他！不要！哎呦我的妈！这不是！老板别生气，看我的！老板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不是故意的，不会。小野喝牛奶。这是。咦，好恶心的什么？我们去整整梦鞋好不好？好啊，走。梦鞋喝牛奶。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忙碌了2个小时，陈师傅开始制作燕皮。肉燕形似馄饨，不过你别笑。不洗头。哎呀，你这是干啥啥不行啊！哎呦我操，你招着手啊！我走开。好了，哥哥。拜拜。No. 大哥，这是啃右手。你别笑。这年轻人，我靠！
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没事，我有办法。这设计非常的人性化。我若不懂，那就由我来读。一花一叶一菩提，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这年轻人，我操！没事，我有办法。哇哦，这不就行了吗？掉下去，帮我拿上来。